在农家菜里边最喜欢吃的就是萝卜干，但是光吃萝卜干的话没有什么营养，又准备了一些腊肉，今天放在一起炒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操作。买回来的萝卜干提前用温水泡上，这个时间大概需要2个小时。萝卜干吸收水分以后，口感才会更脆。在炒这个菜之前呢，腊肉还需要重新处理一下。把腊肉放入上大气的蒸锅里边蒸20分钟，这一步处理的目的是使腊肉变得软嫩。现在是泡好的萝卜干，看着明显饱满很多。切掉萝卜干的根部，然后把萝卜干切成小段，泡得太多了，有一点吃不完。刚才切下的根部，然后切成小条，尽量做到不浪费。大葱切成葱花，大蒜切成片，生姜切成小粒，2根青线椒泡开以后切成小段，红线椒切成小粒。再切一点红椒片，青红搭配比较好看。腊肉蒸好以后冷却，然后我们把它切成窄一点的厚片。切好以后，我们还要把腊肉再处理一遍。起锅烧水，水开以后倒入切好的腊肉，把腊肉进行焯水，主要是为了去除盐分，使腊肉吸收水分变得饱满软嫩。这个过程大概需要1分钟，然后把腊肉捞出来控水。再把切好的萝卜干进行焯水，焯水能使萝卜干生疏一致，为后边的烹饪打好基础。把萝卜干捞出来控水。起锅烧水，我们要把萝卜干过油炸一下，在烧油的时间挤压一下萝卜干，挤出多余的水分。当油温烧至5成热的时候，倒入萝卜干，沸腾的热油能使萝卜干的口感变得清脆。这个过程大概1分钟。临出锅的时候，倒入刚才焯过水的腊肉，用勺子推几下，一块倒出来控油。这是饭店处理的方法，家庭做的话可以省略。起锅烧油，倒入刚才准备好的小料，把小料炒出香味，倒入线椒圈和小米椒，然后倒入腊肉，紧接着开始调味，加入食盐、鸡粉、白糖，淋入生抽，快速的把调料翻匀，倒入红椒片。这个时候就可以大火进行翻炒了，炒干里边的水分，注意不要糊锅就可以了。出锅前撒入一点白芝麻，再翻炒几下，撒入香菜，翻匀后就可以出锅。萝卜干炒腊肉就做好了。